18世纪的中国，封建王朝进入了他自身生命的最后一个高峰，康乾盛世。在这个镀金般的年代里，中国社会呢看起来光芒四射，生机勃勃。然而就在这样一个所谓的盛世帝国的城镇，到处都是四处游荡的陌生人，他们纷纷投入山塘，借此呼朋引类，互援互助，一个江湖呢由此形成。耳熟能详的名字深究起来，往往是人们最陌生的名词。到底什么是江湖？谁在江湖之中？江湖里面又到底是什么呢？今天我们探访的就是号称自康乾盛世300年以来的第一大帮会——天地会。又称天地会，这是近300年以来人数最多、分布最广、影响最大的秘密组织。关于他的身世，从来没有人真正弄清。关于他的传说，却一直在江湖上流传。平生不识陈近南，变成英雄也枉然。金庸给我们塑造了一个叱咤风云的天地会总舵主陈近南，然后我们带着想象和渲染，在影视剧中经历了一段又一段的江湖故事。从天地会秘籍的发展来看，就是嘉庆年间、道光年间、咸丰年间的会部都没有陈近南这个人，同治年间才开始出现的，所以我们说这个故事呢，陈近南呢不是个，是一个虚构的历史。严谨的历史学者有时反而让人失望，他们毫不留情地击碎我们的英雄梦。如果说天地会总舵主陈近南是虚构人物，那么天地会的故事应该是怎样的呢？他的创办者又会是谁呢？天地会呢？这个起源啊，在学术界有很多说法，争论了100多年。我统计过，大概有12种主要说法。金庸笔下的天地会，人物和细节固然加入了他的想象，但故事的基础并非空穴来风。他采用的故事蓝本，是来自于天地会内部的一个故事。这武林有秘籍，天地会有秘籍，它叫做会部。会部内容包括有天地会的缘起，有他的这个36式，有誓言问答，还有很多这个一系列的东西，搞成会部。只有有了会部，你才有资格当大哥，所以会部非常重要啊。在会部里面，它有一个故事，就是少林寺和尚征西鲁的故事。清朝的康熙年间啊，西鲁国王入侵，派军呢都打到潼关了。这故事也是荒诞不经。你说这个西鲁，可能是在西藏地方的一个地方政权，他怎么又绕到潼关那儿去来攻打那个什么呢？然后呢，在这个危急的情况下呢，清朝不行了，康熙皇帝在这儿就招人，招谁呢？少林118僧。在这个神像叫六丁六甲的帮助之下，一举就把西鲁打败了，西鲁就投降了，他们得胜回朝。康熙皇帝坐稳江山之后呢，他是害怕这些武僧武功这么厉害，那就反而是恩将仇报。在康熙13年的时候，康熙13年7月25日半夜的时候，发动突然袭击，把整个南少林包围了，烧了。就把这128个僧人啊杀了110个，就剩了18个吧。这18僧在逃跑当中，按照会部记载的这个云山雾罩，啊，这个又战死了13人，最后就剩5个人了。
这就是民间流传广泛的康熙皇帝过河拆桥、火烧南少林的故事。从少林寺逃出的五个人，就成了后来在江湖故事中赫赫有名的少林五祖：胡德帝、李世开、马超兴、方大同、蔡德忠。根据情节的发展，死里逃生的五个人一路向南，最后来到了福建云霄的海边。这个方大同啊，还有这个蔡德忠啊，两个都是云霄人了、啊，一直沿着海边跑，沿着海边跑，那跑到这个长沙湾这个地方。突然在岸边沙滩上看到一个香炉，到天黑的时候就上来了，循着那个庙宇的灯光就上来，就上了高西庙。这时候就来了一个叫陈近南的一个人，啊，自称是曾经在翰林院当学士，因为这个朝廷里的奸臣太多，他辞官不做，啊，他跑来一块结拜。结拜的时候又有一个叫小主朱红竹，一个13岁的小孩。这会部里描写说他是这个两耳垂肩，双手过膝，就按照刘备《三国演义》里面刘备的那个形象来描述他。人们就问他说：“你小小年纪有什么本事啊？要来参加结拜？”他说：“我就是崇祯皇帝的孙子，啊，叫朱红竹，啊，我要报仇，要驱逐满人。”大家就一起来结拜了。这个时间呢，就是康熙甲寅年，就是13年7月25日丑时，大家结拜，这就是所谓天地会创立了。这个传说故事中充满着太多的巧合和臆测。虽然陈近南在这个故事中第一次出场了，但是还有很多疑问依然无法解释。比如说，西鲁国是一个怎样的国家？位置在哪里？历史上是不是有南少林寺这么个地方？都没有什么正确答案。如此一来，陈总舵主的角色就越来越遭到研究者们的质疑了。那历史上到底有没有陈近南这个人呢？当时也说不清楚。但是呢，又出来这么一个人，谁呢？温雄飞，在他所写的《南阳华侨通史》里，他就把西鲁故事中的陈近南呢，说成就是当时郑成功的咨议参军陈永华。温雄飞先生就创造了一个研究方法，叫做影射推求，啊，他说啊，天地会的秘籍里面西鲁少林寺和尚征西鲁的故事啊，是一个传说，不可信。但是呢，他影射了天地会的起源。金庸在《鹿鼎记》中有一段关于天地会的描述，本会的创始祖师便是国姓爷，原姓郑，大名上承下恭。我和方兄弟、马兄弟、胡兄弟、李兄弟都是国姓爷军中的校尉士卒，但小说毕竟是小说，没有人拿它当真。那么真庸先生就根据这个说法，在他的小说《鹿鼎记》里面就说天地会是陈近南创立的。陈近南呢，他的真名字叫陈永华，就是这么来的。之所以攀上陈近南的目的，就是要搭上郑成功。你搭上郑成功之后呢，你等于是你这个理论啊，你这个就更有依据了，就反清复明嘛。虽然说影影绰绰的野史传说带着一些无法看透的朦胧美，也给人们一种美好的想象空间，然而历史中的天地会缘起到底是一种什么情形呢？在后来众多历史学者们的努力下，迷雾似乎正在慢慢散去。看来陈近南只能作为一个传奇停留在人们的想象之中，但是天地会却是实实在在地影响过历史的存在。随着近年来历史学者们的努力，越来越多的资料显示，天地会的身世呢，有着完全不同的另外一个版本。在康熙王朝之后的乾隆年间，一次偶然事件的发生，暴露了这个清代以来民间最大秘密组织的行踪。
于是乾隆皇帝就吩咐底下的官员顺藤摸瓜，结果呢是扯出萝卜带出了泥，关于天地会的一个庞大的关系网也就此渐渐清晰。天地会三个字也是第一次在史书上出现。这就是福建云霄县的高西庙，规模很小，而且有些破落，但门前的一副对联暗示着这座小庙不同寻常：地震高岗，一派西山千古秀，门朝大海，三河河水万年流。一派西山千古秀，这描述这个景，这个环境景色，门朝大海，前面就是大海了，啊，这边是张江出海口，那三河河水万年流，为什么叫三河河？那有点，就这边就前面一个南江，一个北江，那这在右边一个浙港，甘蔗的浙港，那三条江刚好在前面，三江汇合的地方。那所以因为天地会后来被镇压了之后到外地去，他有的人就把它化名了，有的叫小刀会，有的跑到上海去叫小刀会，跑到其他地方去有的叫三河会，啊，三点会，那就是用这个三河河作为典故，是这么来的。这里就是天地会的创会圣地，为什么会是这里？这副对联又说明了什么问题呢？答案还得回到从前的时光之中寻找。1786年，乾隆51年，这个时候距离少林和尚攻打西鲁国、康熙火烧南少林的传说已经过去了70年。这时的皇帝已经是平定大小金川、准噶尔和回部内乱的乾隆，他几乎达到了一个帝王所能达到的巅峰。然而就在这年冬天，台湾传来了一个让乾隆皇帝扫兴的消息，台湾发生叛乱。这场叛乱就是后来被称为林爽文起义的事件。乾隆不得不派出以福康安为首的征剿军队，花了1200000两白银，耗时3年，才得以平息这场战争。叛乱平息之后，一个结果让乾隆大吃一惊，一个名叫天地会的反清组织竟然在他统治的王朝里秘密存在了20多年。这些资料呢，就是当时福建的这些封疆大吏，他们在审理的整个过程都写成奏折向朝廷汇报。那这份呢，就是福康安，前任的福康安和后任的这个武拉拉，还有这个敏哲，还有这个福建的巡抚，他们几个人呢一起向朝廷汇报审理这个天地会。这就是乾隆皇帝当年看到的奏折，由闽浙总督武拉那和福建巡抚徐嗣增共同署名。他们顺着林爽文的供述，给乾隆提供了一个完整的线索：提喜、陈彪、严嫣、林爽文。他们抓到了天地创始人提喜的儿子和他的嫡传弟子叫陈彪，这两个人呢就供出来了，他的父亲叫提喜，也叫红二和尚，啊，在乾隆26年创立了这个，天地会，啊，这是档案里面这么记载。后来我又到福建云霄前后去了3次吧，去考察，考察结果呢，从一些民间的传说呀，一些当地的口碑，还有当地食物，后来就对照天地会的这个西鲁故事，后来我就觉得天地会呢，应该是从档案记载和田野考察，还有《清史录》，这些记载来看，应该是乾隆26年。查明天地会是起源于提喜，该犯俗家名字是郑开，僧名提喜，又名图喜，又号红二和尚。在给乾隆的奏折里，武拉那这样写道。